好帅的。哎，佑文，你等下要多帅啊！老师，我会跑来。你应该看不到我的船啊，我的船是在水里。水下任务呀！哎，君姐，君姐。哎，你们来这边跑就是要试一下前后左右那个感觉，操控的。好稳哦。早点练习一下，它好稳。对啊，说弯就弯。打鼓吧。哎，刚刚不会弯哎，好直哦，干。哎，这样它可以倒车吗？可以啊，现在倒车。倒车会歪，因为有惯性。好酷哦！他怎么都这样？哇，我不知道谁。你想要看这样全速啦？我这就全速啦。这样全速，你装多少电池4颗3号电池，很正常的。有点歪一开始。跑远一点，跑远一点。干你的这样子，那我的怎么办？你都已经歪成这样了。看到最远。啊，你怎么办？哇，下去对不对？好酷哦！没电了。OK 啦。只要你怕它没电了，就跑那么远。真的。别把开关关起来啊！好白痴啊！怎样？怎样？你要过去影响到他？是啊，会这样啊？倒车啊！有啊，当时做。倒车比较快，不要太死气。倒车。不是。哎，可是你知道快没电都要操控这个电池。